最后，猎人从大野狼的肠胃中取出了小红帽与奶奶，两人都平安无事，继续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妈妈，我跟你说，今天好可怕。但这看似一场普通不过的意外事件，背后其实藏着不为人知的天大秘密。艾德琳是一个都会女郎，在某一次因缘际会下结识了一位地主，很快地就与地主热恋，并且闪电结婚。哎呦，这茶是想烫死我不成？给我拿去冲泡！刚嫁去的艾德琳并不好受，不仅有个恶质的婆婆，每天都虐待她，还得照顾地主前妻的女儿，也就是世人所知的小红帽。艾德琳也不是个好欺负的女人，自从与地主搬出来住以后，脑中每天都在计划她的复仇计划。有天，艾德琳无意看见了地主的土地权状与保单，她灵机一动，看起来像是想到了什么诡计。艾德琳趁着地主出远门，把所有土地都拿去变卖，之后再去向银行贷款，连同卖土地的钱，全数帮小红帽和她婆婆保了高额投保。在一个夜黑风高的夜晚，艾德琳偷偷摸摸地出门，并往森林里走去。要不要来干一票大的？下礼拜二，那个女孩会去找我婆婆，帮我把他们给处理掉。办成了，这次我们7-3分，你7，我3。大野狼是个二愣子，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，就爽快地答应。艾德琳算计到动物如果杀人，犯的罪不会比人类来得重，所以想出了这个方法。哎，这蛋糕怎么是绿色的啊？这是抹茶口味的。这一天，艾德琳回家探望她婆婆，并拿了一块看似是抹茶口味的 cheese 蛋糕给她的婆婆。殊不知，这其实是一块布满青霉菌的 cheese 蛋糕。婆婆因为老花眼，没察觉的异样，就把它吃完了。婆婆吃了之后，造成严重的食物中毒，疯狂上吐下泻，只能躺在床上长时间安养。小红帽，外婆生病了，她叫你去探望她。可是要经过森林，很可怕。叫你去就去，少给我啰嗦。无辜的小红帽被凶恶的艾德琳命令去找她奶奶，小红帽也就摸摸鼻子去了。小红帽打开了门，看到大野狼穿着奶奶的衣服，但没看到奶奶。大野狼，你为什么要穿着我奶奶的衣服呢？你有看到我奶奶吗？大野狼因为乔装成奶奶被小红帽识破而恼羞成怒，一口气把小红帽吞进肚里。当然，奶奶在小红帽抵达之前就被大野狼攻击了。大野狼这时因为吃太饱而睡着，不过肚里的小红帽与奶奶的努力求救，刚好被经过的猎人给听见了。猎人赶紧去把大野狼的肚子给剖开，并且救出小红帽与奶奶。这哪来杀出的程咬金啊？妈妈，我跟你说，今天好可怕哦。看似天衣无缝的诈领保险金杀人命案快要完美落幕时，杀出了一个程咬金猎人先生。
他破开大野狼的肚子，拯救了这对祖孙。虽然艾德琳的恶行没有人发现，但他去银行的贷款已经够他一辈子来还了。况且他还得跟地主解释那已经变卖出去的土地。但以他的缜密思虑且狡猾的手段，相信很快又能构出下个谋杀案的蓝图。超现实期末报告，有关童话的18条秘密考究，1月10号为你揭发童话现实的真相。